我们再说到欧洲，关于疫苗的问题和台湾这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跟欧洲的所有的合作者，关于停止世界上的疫苗灾难的时候，所有的欧洲人都意识到，他说如果是普京要是干了乌克兰，他说会加速欧洲和中共的决战。我说这个观点是什么呢？应该是你的无暇顾及啊，你应该去对付你的乌克兰东扩，你欧洲东扩，共产党要东扩去台湾，你们要东扩去俄罗斯，现在打起来乌克兰，你怎么叫无暇顾及？他说本质上能让普京动手，敢于动手，是因为习太阳和中国人给了普京的经济支持。他说阻止欧洲东扩的根本原因，那就是中国给了普京的2个合同，一个4600亿，一个4800亿的石油，1万亿美元，扩张了军事。而且由于中共国和他在一起，现在中共国习近平搞的什么数字人民币，还有人民币国际化，他说这助长俄罗斯敢于对乌克兰动手。他乌克兰动完之后，不仅对科米蒂亚，他一定会再继续西扩，甚至到波兰去，再到奥地利去都是有可能，甚至把德国拿下也不是说不可能发生。欧洲将面临着噩梦。他说我们要击垮这个事情俄罗斯西扩，我们只有先干掉中共，中共不给俄罗斯钱，我们再干俄罗斯去。我说那你们有什么样理由？你以为还是8国联军呢？你以为去了到中共不把你随便灭了？中共有核武器，这欧洲人就不以为然了。欧洲人说，如果他敢动核武器那美国和我们都有办法，我们只会赢不会输，没有任何机会输。打常规战争、火战、电子战、潜水艇、海战，他说我们100%赢美国要是加入的话，那就是几分钟的事儿。他说现在我们还有澳大利亚、日本呢。但凡懂点国际军事你就明白，澳大利亚属于亚洲，亚洲的真正军事强国是日本，日本就5分钟就把老共就3万多个军事基地给灭完了。你听完这以后兄弟姐妹们，你觉得中共国在2022年会发生什么事儿？